之前我们会还会有一个晕蜡的过程，做一个薄膜，但是今天都不用了，这个就是已经是现成的了。刀好，第一，你看它的刀口和锻造。我是按照我们的时间来安排这个风格，只要想好画什么就没问题了，画就很快了。但是也可以，就是你用毛笔，比如说我就大面积的飞白，那就时间就长，因为它细节形状的细节就会很多。这种几种画的区别最大的其实还在于你心理状态，你怎么调整你心理去画这东西。画在墙上，比如说如何去理解错误，墙上就不可能有错误，有错误你就废了。但是你不可能不犯错误，那就是你把你的错误不要理解成错误，理解成另外一种东西，这种东西就会变成一个优点。就地取材，刻的呢，我也会保留一些版画的这种特色，我不会就刻的跟人一模一样，那你没有必要刻版画，你画成画的话。在这儿刻就是咱们得搞特别一点嘛，顺应天时，顺应天意嘛，就天黑了我们就印，天亮了我们就刻。印刷呢会用到这个版画印刷机，我在修刀，就是它有些地方是不是多了或者怎么着呢，我要修一下，没事，正中吧，对，好，放上去，不要动，不要动了。好，在印的时候就是有一个办法是可以特别快捷，就是技术门槛特别低，就是用灯泡。为什么用灯泡呢？因为用灯泡来印的时候，灯泡它的着力面它永远都是面积是一样的。